大自然的天然旅店是蝙蝠的最爱，一日只需一坨蛋粉。这种神奇的植物就是赫姆斯利猪笼草。为什么说它是天然旅店呢？那是因为猪笼草内部有一层蜡质层，这层蜡质层有隔温隔音的效果，是再好不过的休息场所。这对于上完大夜班的蝙蝠来说，简直就是及时雨一般的存在。劳累的蝙蝠直接钻进猪笼草的内部，调整好姿势后，深沉的睡去。经过数个小时的休息，蝙蝠从睡梦中醒来，这时外界的气温也不再闷热，蝙蝠便钻出猪笼草，退房去上班了。那蝙蝠住旅店不能白住，其实蝙蝠在退房前就已经留下了房钱，房钱就是蝙蝠在居住过程中产生的粪便，这就是赫姆斯利猪笼草生长最为需要的氮肥。氮肥中的营养物质很难从土壤中获取到足够的分量，所以赫姆斯利猪笼草就需要吸引蝙蝠来这上厕所。为了有长期的氮肥供应，猪笼草进化出特殊的顶盖，这个顶盖的作用就是反射蝙蝠的超声波，让蝙蝠准确地找到猪笼草的位置。而猪笼草内部也进化出了蜡质层，这蜡质层有良好的隔热隔音的效果，为的就是让蝙蝠先生住得舒服，在居住过程中产出粪便。其中哈氏彩蝠的粪便中不但有大量的氮肥，还有植物生长所需的各种微量元素，就此猪笼草和蝙蝠之间就形成了一种优势互补的共生关系。一片树林不只有一种猪笼草，不同品种的猪笼草有不同的获取氮肥的方法。赫姆斯利猪笼草提供的是住所，而劳氏猪笼草就是提供饮食的那一种。它通过顶盖分泌蜜汁结晶来吸引山地树渠来此舔食，而当山地树渠在舔食结晶时，就会开始排便，像是吃了泻药一样。而山地树渠直接把粪便拉入形似马桶一样的猪笼草消化腔内，就这样劳氏猪笼草获得了生长所需的氮肥，二者也成为了优势互补的共生关系。我们接着看，植物不能言语，却能召唤保镖，利用借刀杀人保护自己。这种奇特的植物就是郊狼烟草。这种植物主要生长在北美的荒漠中，虽然这里是荒漠，但一年里总会下几场雨，雨后湿润的土地便能焕发新生。一株郊狼烟草的种在寂静的荒漠里，终于等到了雨水的降临，它瞬间破壳而出，发芽生长，贪婪地吸收着土壤中的水分，仅仅只用了几个星期便成熟。这时的郊狼烟草需要进行授粉，而这只鹰蛾就接手了这个任务。同样，它也可以吃到花蜜，但没想到的是，这只鹰蛾在吃饱了花蜜后，还产了一颗卵在叶子上。随着卵的孵化，一只毛毛虫从卵里钻了出来，这就是鹰蛾的幼虫。幼虫一出来就开始疯狂啃食叶片，郊狼烟草自然不能让幼虫这么肆无忌惮地啃食自己，所以郊狼烟草便开始反击。它不能像动物一样嘶吼求救，所以它在枝叶上分泌出尼古丁。幼虫在吃了含有尼古丁的叶子后，会产生麻痹的效果。幼虫不但行动变得缓慢，其身上还会散发一种特殊的气味，这种特殊的气味会吸引荒漠中那些饥饿的捕食者。捕食者闻到气味后便知道有肥美的食物出现了。捕食者来了之后，就会发现一只体型肥美的毛毛虫趴在叶子之上。正所谓先到先得，这只还未成功化茧成蛾的毛毛虫变成了捕食者最为丰盛的午餐。这招借刀杀人的方法被郊狼烟草发挥的是淋漓尽致，而这种植物与动物的共生关系也让双方都获得了利益。郊狼烟草自身的枝叶受到了保护，其他的捕食者也得到及时的食物信号，做到了合作共赢的局面。这也能从侧面反映出吸烟有害健康，在动物界甚至会丢到性命，成为任人宰割的羔羊。我们接着看，哎呦我的妈！深夜里特殊的存在，不与百花争艳，却选择剑走偏锋。油麻藤就是这样特殊的存在，它放弃了白天吸引大量动物为自己授粉的方式，而是选择了黑夜里的独行侠蛇蝠。蛇蝠与所有的蝙蝠一样，都是在夜间靠着超声波活动在树林之间寻找可口的食物，而油麻藤就利用了这一点，它放弃了长出艳丽的外表吸引蝴蝶，也放弃了散发出气味吸引昆虫前来，而是利用了蛇蝠的超声波。它的枝叶长成可以反射超声波的形状，当有蛇蝠到来时，就会反射给对方这里有美食的信号。蛇蝠到达后便伸出长长的舌头舔食花蜜，长长的舌头可以使它舔食到更多的花蜜。与此同时，长舌头在收回的那一刻会触发油麻藤设置的花粉机关，花粉喷射到蛇蝠的身上，当蛇蝠到别的油麻藤上吸食花蜜时，就会完成授粉的过程。可能连蛇蝠自己都不知道自己做了什么，就帮油麻藤完成花粉传播，但蛇蝠已经成功吃到了足够的花蜜，所以也不重要。二者同样也形成了互赢互利的共生关系。但有一种植物却是一个大骗子，它的名字叫市花。市花只在夜幕降临时绽放，与其他花朵散发的芬芳不同的是，市花散发的气味是尸体腐烂的气味，为的就是吸引森林中喜欢腐肉的动物。在散发气味之前，它还需要做很多准备。首先，它的花柱会长到像篮球架一般的高度，就会停止生长，而四周的花瓣就会展开，并且散发出尸臭的气味。为了让气味传播到更远，
这根晴天的花柱会自行的加热，加热后的气味变得更加轻盈，而附近闻到这些气味的昆虫就会跑过来寻找腐肉。这时的湿花花瓣就像是动物尸体的纹理一般，分辨不了的虫子在寻找中就会帮助湿花完成授粉，无功而返的昆虫只好离开，湿花则开始孕育下一代。湿花就是欺骗利用喜欢腐肉的昆虫，为自己完成了授粉。